上呢？算了，我看弹幕吧。你们说假我就假，不假我就不假。你看我把张纸。我来撕。被你撕完，再给你撕一次。这是胡萝卜，如果我直接放下去，它放不了多少，马上会倒。如果我把它叠起来，其实我觉得这时间太，有点太。交给小朋友看吧，但是我交给圆圆吧，圆圆小朋友。所以要把它折起来，然后就会放的比较多吗？我们要尽量来挑战一下，到底能放动。我拒绝。我要不要夹熊？你们告诉我。他已经没有熊了，熊已经在我的头上了。不行，你们说夹，我就把它抢下来。一人夹一个吧，好吧。你要干什么呀？啊、好难折、啊。我来，你要怎么折？我帮你。我要折成一个扇子一样的。哦哦哦！可能那个说的那个布在这儿呢。什么布？那个D06。对，它在 D 的那边。然后呢？你们要吃蜂蜜吗？不吃。这怎么吃啊？其实我本来想拿它做实验的，但是杯子不是。这个实验是最好看的，但是幼稚的很。没有透明的杯子。那你就给它。这是我唯一有把握的实验，上天不让我完成它。是这样吗？虽然我折的不是很对称，没关系，试试嘛。你是弱智吗？这样我也知道可以。不，白。还交给我呢，人家已经在鄙视你的智商了，怎么办？我其实有个更好的建议，因为我比较简单粗暴。那天王叔叔，哇塞，好棒啊！我的智商是不是得到体现？那天王叔叔来我们的房间，耶！然后他敲门，咚咚啊，咚咚咚。是谁呀？然后我在里面问道，我说，然后他外面听到了一个回答，是你爸爸。我说谁是我爸爸？然后我说于佳怡吗？然后于佳怡在隔壁传来了一声，爸爸在你隔壁，气死了。然后我去开门，王叔叔果真不错，来套路红配云的。我还以为、哦、我还以为是陈哥来你房间，我为什么听到了陈哥的声音？有。一天没有见，所以你还有什么想他什么小东西吗？还有什么游戏？想江山，想陈科游戏啊，嗯，小航哥，材料不好意思，材料不够，没关系，我们可以想点别的材料够的游戏。想点什么呢？我给大家叠个帽子，给你们一人叠顶帽子呗。好。我给大家叠一个，一人叠一个帽子来。嘿嘿，你们喜欢什么颜色？我给你们折。只有紫色吧。我要紫色，紫色跟今天的衣服比较配。啊，我要给要给穗穗做一个鸡公帽。为什么是鸡公帽？因为我只会叠鸡公帽。给于佳怡做顶绿帽子吧。好。为什么是绿帽子？我跟你们说，就是我们平时排练的时候，然后有个舞蹈老师，从我见到他第一次起，他就特别的爱戴绿帽子，一个女生，对吧？你见了吗？那天？我知道。总之我们称他画风有点轻奇，就是我们来给大家跳一下他编的舞吧。啊，算了，你们跳吧。那个我怎么跳？啊！不，我真的是。他画风超级清奇的，他的画风、就是、本来舞蹈动作是我跳了那么多年舞，第一次见到有，就是来教我们国民的舞的时候笑死。然后后来那个动作，因为我们大家都觉得太丑了，然后被 pass 掉，不然会觉得像一个像斗鸡一样。然后当时我们排的时候都笑死了，真的受不了。帽子好做吗？好做，超级简单。你们现在就可以开始提问了。说我做错了，说回答就回答，快点，你们来收集哦，不发一点问题来吧。其
时我好好奇这个的。编导，可以看一下问题吗？让大家，他拒绝了，好吧？那你们就现在发，然后收集起来，一会儿最后那个回答问题的环节给大家回答。嗯、好了，我给岁岁做的帽子马上就要完工了。我怎么觉得我小时候做过呀？不是，这个还可以编成那个东南西北。这个东南西北的，对，那个我也会做。晚餐吃了什么？吃了盒饭。盒饭，食堂的盒饭。剧组的盒饭。哇，这帽子好好看。这纸有点硬，不太好。为什么觉得像金元宝贝，像船、啊？它其实就是个船，然而我想它是，我说它是帽子，就是帽子。哼，你给我戴牢了，一会儿给你省掉。我要跟你的衣服好配，应该是一种。大家觉得好看吗？我要一个好看的。哎，金庸的那个歌怎么唱来着？哒哒哒哒哒哒哒。暴露年龄了。其实吧，这里帽如果扣在小熊这里，应该会扣得牢。他欺负我的小熊，就是有点丑。我想要这个颜色。啊！我不想要绿帽子。DK 说让我给他折个皮卡丘，可是我不会折。不会折，你也得打算一会儿折，斜了给它折。这个还蛮像皮卡丘的颜色的。你们会折兔子吗？兔子，我会。本来还想那个。你知道吗？就是自从就是分去 N 队以后，然后就是其实跟叉兔的大家都不太经常见到面。然后你知道吗？我现在才觉得和叉兔不太见到面，好吗？其实吧，就是我见到他这边每次我都会叫什么？其实我每次见到他这边都会叫他小胖子。因为我觉得他没声儿，啊，是吗？我每次见到飞行员都会叫他小胖子。大家听到了吗？因为就是要督促他减肥。我有一阵子没见他，然后就觉得他脸胖了。不是，下降，并没有。圆圆一直是如此的瘦。嗯，瘦。不要欺骗大家了，大家全都看在眼里的，对吧？没有。我们刚进中心那会儿，我发现就是在中心吃好喝好睡好，然后会胖哎，发现了吗？没发现。前段时间我已经很努力。就是减肥已经减下去了，结果又上来了。你把我的帽子丢了。我拒绝。算了。佳颖，你现在在干嘛呀？我们把床那个分了，那个就是按照，不是那天红佩玉发微博说啊，对，飞泉和红佩玉分床了。对，给大家画一下我们床的图。他们已经分床睡了。我跟你们讲，不是我画画丑，不是我写字丑，真的是那个那天那个什么，你说用手机怎么写字嘛？你们先管你们干事吧，不用管我。我正在折东西。我觉得大家其实应该挺好奇你的房间是什么样子的。国民美少女完全暴露了我，好吗？那我可以说那是收拾过的房间吗？并不是，我最近房间超级整齐的。自从我分了床之后，天哪，我感觉世界都光明了。我给大家画一下，然后桌子也变干净了，超干净。你问瑜伽椅干不干净？不干净。他今天来我房间还夸我来着。我也作证不干净。没有啊，没有。你们今天来我没有夸你啊。我夸红配用。他早晨不是这样说。你看到红配桌子有多乱吗？你看到他床有多乱吗？今天这干净的是我，好吗？自从分了床之后，红配乱得一塌糊涂。大家不要去他微博底下说这是我说的。万一红配在看呢？他肯定不可能在看，我赌100块钱，因为他在住外屋，哈哈，有点腻，我觉得。然后今天也是。这什么好香？我想吃。也是 N 队的公演，啊，所以虽然。不能上公园，要在这里直播小电视，但是我的心跟他们还是在一起的，所以大家要多捧捧场，要
可以双开看我们直播的同时，也顺便看看他们的功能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房间的布置，这是一扇门，然后走进来是个厕所，走到这儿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柜子，然后这是洪佩明的床，这是他的桌子，这当中有个小桌子，这是我的桌子和我的床。我的射击观念一级棒。可是这样子你们走路怎么走啊？好走呀，可以走，床只是它比例化的不好，就可以绕过去。就是其实这桌子没有那么大，对，没有顶住，桌子只是到了这里还有个过道可以。其实你们今天也可以玩，是我们今天不是有Xbox One 噔噔噔，然后你有切水果的游戏，你们想玩吗？想。那现在来玩咯。你去开吧，我还要继续给他折帽子。那我们先折好。哇，你好好哦。那是当然，你得带着他。李佳怡感动了。你要带着他玩切水果。不想。想。掉了怎么办？我拿那个。来来来，我忘了，忘记兔子怎么折的了。兔子我会折呀，给我。我给忘了。哦，我们折的不是同一种兔子。我看看微博，你们有没有和我发了什么？然对了，你们有问题也可以给我，根本带发到我微博里面，根本带不上。不，你说带的时候就带的。带上了，别动。余佳一花的这个话太弱智了，哎呀，我的天啊！那我画个不弱智的，我画个飞行员。我好像研究出来了。竟然有人说我今天衣服选的不好，我不服。余佳一画的这个太弱智了，我都会画，就像那个幼儿园小朋友，然后描，就是按着那个线条描出来是吗？对，超级弱智的。我被骗了，我以为这个很难。超级弱智的。我跟大家说，超级。其实我昨天晚上本来想晚上画完一幅，今天带过来的。其实这个挺考验耐心。对，就像秘密花园一样。嗯。余佳怡从未完成。什么东西啊？秘密花园我一直在涂的，好不好？从到今天为止都没有涂完。其实我觉得那个会越涂越烦躁的吧。对，我也觉得涂久了。就涂着涂着，然后烦死了，我干嘛要涂这鬼东西啊？我涂了整整一夜。哎，我想起来兔子怎么折了。一会儿正好给你们看，你们可以继续帮我弄这个床。